还记得我前2天买的做哪个手机壳的材料吧？今天我就要把它们都做出来，分给我的粉丝儿。要求不多，500个亲亲就可以。是星星吗？先做个 vivo 的，用 vivo 的给我出来，给它打个底。哎呦喂，我吃奶的力气都吃出来了，真的太难挤了吧！救命！把粉色的都安排上，小星星送给我的粉丝 love， 爱你哦。搞定，本手艺人重出江湖，想要的点个双击。再来做下一个，感觉做出来都是巧克力味儿。这个打底淡一点吧，最大的芯儿放中间，配饰放上去。噔噔，哇，看起来好好看哦！丰盛的下午茶。同样的方法，我做好了这些，我都有点舍不得了。但答应粉丝的必须安排，想要的宝子评论区扣我啊！